这个男人正在和老虎拔河，大卫要从老虎嘴里抢走食物。面对200多公斤的老虎，大卫毫无抵抗之力，根本拽不过老虎。老虎不会轻易放弃到嘴的食物，但在大卫的坚持下，还是抢走了食物。长达1年多的训练，老虎已经和大卫有了感情。大卫摸着老虎的额头。这天，大卫带着老虎去戏水，夕阳西下美如画。突然，老虎发现了一群家牛，马上向岸边游去。上岸对牛发动了袭击，但没成想，牛狠狠的一个后蹬踢走了老虎。大卫看到这一幕，意识到老虎们已经做好准备了，可以驰骋非洲大陆。在征服非洲大陆之前，还有最后一关——角马。于是大卫拉来了一车角马，角马拥有锋利的角，体重可达200多公斤，一直是非洲大陆食肉动物的移动食物库。老虎必须战胜角马，才能立足非洲大陆。2只老虎开始出击，很快就合力扑倒了1只角马，然后咬断角马的脖子。这也意味着训练彻底结束了。2只老虎已经成为了顶级捕食者，非洲大陆已经没有什么动物可以对老虎构成威胁，但2只老虎却很怕鸵鸟。